近年来，随着越来越多的人以养宠物取代结婚生子，宠物的相关产业似乎不受经济影响，呈现了成长的趋势。而以往一般的毛小孩清洗，如今都有宠物沙龙，让饲主有不一样的选择。就有业者引进专为宠物清洗的 SPA 机，吸引了饲主对毛小孩的宠爱。这家位在花莲市商校街的宠物沙龙店，送到这里的毛小孩在开放的空间里，丝毫不会因为要洗澡而感到压力。也因为引进了一台专门为宠物冲洗的 SPA 机，并且使用高档的沐浴乳，开幕半年来就受到狗友们的目光。这个 SPA 冲的时候会让水变得很软，狗狗洗出来的毛皮肤会比较健康漂亮。我们就是会用护毛剂去倒在这个 SPA 里面，它的毛洗起来又蓬又黏又软，就像棉花糖一样。不同的狗用不同的洗剂啊，狗狗洗出来才是你洗久了你就会知道，你的狗狗在那边洗，皮肤有反上毛又比较软而且每次洗澡都不会害怕来杂弄店。从事百货公司专柜16年的王玉珍，因为自己养了一只米格鲁，年龄已高，爱狗宠狗的他最后决定辞去专柜的工作，一方面想多花点时间陪伴年龄已高的毛小孩，一方面北上学习宠物美容的相关课程。花了将近2年的时间北花两地跑，一切就绪后才在半年前开了这间宠物沙龙店。不过自己养的毛小孩这个时候已经往生了，说到这里王玉珍心里依旧不舍，并且表示他就是以他宠爱狗的方式来对待每一只送来的毛小孩。我孩子是我的狗，所以我也会希望跟我接触的客人饲主他们的狗也可以用到很好的，不管是很好的洗剂、很好的产品、很好的环境。每个人都要，像我们都要去按摩啊，去洗头发都会爱漂亮，你会喜欢在很好的环境啊。那其实狗狗也是，它喜欢在没有压力的情况下来洗澡，它才不会怕。洗澡的部分我们都会分鼻剂啊、先去油啊，再来是针对不同的狗，比如说白色的狗、深色的狗、短毛狗、皮肤比较味道重的狗，这是第二季。那第三季我们都任何狗我们都会去做到最后做一个保护的动作，就是护毛的动作。所以每一只狗洗出来的，你洗久之后你就觉得说，我真的在 Miss One 洗完之后一次两次一个月皮肤有变得比较好。王玉珍也表示，店内因为采1对1预约的方式，一只中小型犬从洗到做 SPA 护毛吹干，一整套流程走完就要超过1个小时，对于体力负荷相当大，所以他自己也不清楚会做多久。不过现阶段就是要让饲主放心，让来到这里的毛小孩都可以开心的做 SPA。 记者刘明胜，花莲市报道。